小心撞地球。来啊，开始我们今天的谁是大头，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节奏。好，今天的大头王题目就很简单，马上就出来，耳朵要张开，做运动的动啊，做运动的动啊，动作的做啊，做运动的动啊，动作的做啊，做什么？我开讲，做什么的？你是在问做什么的吗？你是在问我们做什么是不是？我们现在在做节目，哎，天哪！好，我们当做刚刚这件事情没发生。我跟你讲，节奏 OK， 接好啊！哎，出唱片的片呐，出唱片的片呐，骗人的人呐，出唱片的骗啊，骗人的人啊，人生的人呐。我听不懂他们到底说什么。人生的生，出唱片的片呐，人生的生。哎，好，现在呢，我们今天这一段大头王。哎，这段大头王，我们已经集合了全国素质最低的。好，我们直接进广告啊！这个啊，不是办呢？第一遍让他们暖身一下，第二遍开始谁吐谁就要表演才艺。头很痛啊！节奏。OK。打棒球的球啊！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啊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呐，生孩子的子啊。哎呦，现在第二遍，第一轮已经过去，速度要加快，来，预备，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啊，生孩子的子啊，子弹的弹呐，子弹的弹，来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啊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呐，生孩子的子啊，子弹的弹呐，弹刀的刀呀。我记得我刚刚听得蛮清楚的是刀的。刀，对，哎呀，来，陈德容，没关系，表演一个绝活就可以继续玩。绝活可以继续玩。听说你常常去大陆拍戏，有学很多这个特异功能啊，对不对？对。说来不信，说来观众你不相信啊，好就表演给你看。那叫做说了你们也不相信，不叫说来不表演信，说来不信就不信了啊！今天的主题是讲蛋，今天我表演的是鸡蛋。齐泰哥哥，有一件事要麻烦你。没问题，你说的。为了证实呢，这个蛋是真的。是啊。你说的我都答应，要怎么样？麻烦你啊，你可不可以从这一边哈，用这个从这边穿到那边，然后还不能破哦。哦。弹刀的刀。差一点点，真的是差一点点。这是真的蛋白吗？齐泰哥，你要不要考虑拜我为师？哎，没有啊，你还没有试试看啊。我想这不可能办到啊。你没有试试看。我要让你知道这个。怎么可能？这个。好，运气。不用了，大师多放心了，不用，不用。大师穿过的蛋比我们看过的鸡都多。
了半天气，这个戳不进去。这样就好，这样我们相信我们。大师，你坚持要再来啊！再一个，大师，这个蛋在这边晃哎。好了，一边进去了。哎呀，我们给大师鼓励一下。哎，不错不错。今天表演就到这边吗？哦，哇，哎，都是真蛋哎。好，我们给陈德容掌声鼓励。鼓励鼓励。哇，好，预备，节奏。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啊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呐，生孩子的子啊，子弹的弹呐，蛋糕的糕呀，蛋糕的糕，预备示意男，1、2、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呐，生孩子的子呀，子弹的弹呀，蛋糕的糕啊，高手的手啊，高手接得好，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啊，生孩子的子啊，子弹的弹啊，蛋糕的糕啊，高手的手啊，手气的气呀，手气的气，钱维娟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呐，生孩子的子啊，子弹的弹呐，蛋糕的糕啊，高手的手啊，手气的气呀，气球的球啊，气球的球啊，加快速度来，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啊，生孩子的子啊，子弹的弹呐，蛋糕的糕啊，高手的手啊，手气的气呀，气死你的球啊球。啊，就差最后一个气球的球就搞定了。对呀。好，算了，表演绝活，气功，会气功，你师妹都会。我会那个去上海的时候学的。哇，怎么每一个人都到大陆去学特技啊？你学什么？30年代的那个唱盘的声音。你会模仿那个45转的那种声音就对了。对对对。模仿唱盘发出的声音，留声机发出来的声音。来表演一下，表演一下，好不好？请准备。我是留声机孟庭苇。你们可以表演舞蹈啊，当你们没事做的时候表演舞蹈。爱人的箭射向何方？射向那少女的心坎上，少女的心彷徨，今晚要轻轻地闯。今晚是软绵绵的床，今晚是甜蜜蜜的糖，看情话呀睡情网，爱人的光透亮。这样影响人的表演。我好想把那个插头拔掉。unplug， 哎，好，来，我们给孟庭苇掌声鼓励，不错，过关啊，谢谢。好，但是你还是要接得回去才行，哎，节奏。OK。好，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。手气的气呀，气球的球啊，求婚的婚呐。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。气球的球啊，求婚的婚呐，婚纱的纱呀。5、6、7、8。打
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。气球的球啊，求婚的婚呐，婚纱的纱呀，沙滩的滩呀，沙滩的滩，来预备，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啊，生孩子的子啊，子弹的弹呐，蛋糕的糕啊，高手的手啊，手戏的戏呀，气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婚呐，婚纱的纱啊，沙滩的滩呐。法官，麦克凹啊，他后面是全忘了，不要再凹了。没有，因为刚刚前面有个技术性突锤，对所以后面有点影响自己，对不对？讲到一半，哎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好，哎呀，生孩子的子，来绝活，绝活是什么？法官，音乐，表演那个玻璃音乐。玻璃音乐。对，因为那个音不是很够，所以我挑一个比较简单的，哦，音频比较窄的，这样对不对？好好好，来， Tibo 老师。哦。请问这一杯拿来干嘛？从头到尾没有敲到它的。那杯是吸啊，那杯是给你喝的。哎，对对对，太棒了，干杯！哎，谢谢，我们给蔡幸娟鼓励一下。鼓励。哎呦，精彩，很不容易哈。哎，不错，好，你要敲敲看吗？哎，拉到旁边哦，杯子不要倒掉，好不好？我今天晚上带回家练。好，来，谢谢。那下礼拜可以在节目当中表演才艺，不过最重要的是你要接下去，接对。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啊，生孩子的子啊，子弹的弹呐，蛋糕的糕啊，高手的手啊，手气的气呀，气球的球啊，求婚的婚呐，婚纱的纱呀，沙滩的滩啊，摊平的平啊。摊平的平啊，预备钱维娟，5、6、7、8。打棒球的球啊，球员的员呐，员外的外呀，外国人的人呐，人生的生呐，生孩子的子啊，子弹的弹呐，蛋糕的糕啊，高手的手啊，手气的气呀，气球的球啊，求婚的婚呐，婚纱的纱呀，沙滩的滩呐，摊平的平呐，屏东的东啊。屏东的东啊，恭喜各位通过我们大头王第1阶段的考验，第1阶段结束。节奏 OK。麦克风的风啊，疯子的子啊，这位小姐眼睛为什么又看大字报在哪里？对啊，还没适应，还没适应。来，我们给陈德容，陈德容鼓励一下。陈德容到第1位了，你出题目。好，节奏下去以后，你出题，孟庭苇开始接预备，节奏。受不了的了啊，了不起的起呀，起不来的来呀，来不及的急呀，急死人的人呐，人停了半天你还接不上，人类啊，恭喜人之后就换我们的孟庭苇出题。哎，我们给孟庭苇鼓励一下。剩下3人决斗，真的。 OK， 预备，孟庭苇请出题，节奏。 OK。机器人的人呐，人妖的妖啊，妖气的气呀，气啊 no，哎，
气死人的人呐，气愤的愤呐。来，钱文娟有没有绝活？他还没有表演过绝活，对不有，对？其实这应该不算什么绝活，应该可以算是一种示范。因为我曾经自己受过伤，那是有一些是受伤之后的复健需要做的一些东西，那在这边算是可以介绍给大家。那我想平常可能没办法看到。哦，那你今天做的是哪个部位受伤之后的复健呢？腿部、膝盖。对腿部和膝盖有帮助，你说明一下，同时。钱文娟示范过了以后，我们现在增加一点难度。我们给你一段音乐，我们要请你投篮。一段音乐当中，如果你能够顺利的，投进5个好了。哎，我们的音乐很短，投进5个就算你过关。5个其实蛮困难的。你试试看，好不好？哎，但是要在滑板上这个同时运动，同时投篮啊！听听看音乐，来，开始，1、2。掌声鼓励7哥，哎，好了，也不要说是好像只有人家会。孟庭苇，你不用玩这个，同样一段音乐，你只要站在原地投篮，丢进5个，我们今天就给你加菜金。来，真的，来，节奏，加油来呀！开始，1，哎，掌声鼓励哎呦，音乐快完了，3。好可惜啊，4个，差一点点。OK， 过关，掌声鼓励。谢谢。接下来还是请我们的这个陈德荣出题，好不好？音乐。录影的影啊，影视的视啊，试试看的看呀，看得开的开呀，开水的水呀，水洼的洼呀，挖人的人呐，人气的气呀，气人的人呐，气人的人。气人也可以成立，因为刚刚有人讲气死人，没有讲气人，所以是可以的。这件事好气人跟这件事好气死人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气人也可以通过。蔡幸娟，掌声鼓励。好，阿关到这边，哎，钱文娟往当中，哎呦，好，剩下2位了。哎，你出完题目以后，施一男接，施一男完了，钱文娟，施一男，谁输，另外一位就是今天的大头王。预备，结束。头王的王啊，王老的老啊，老师的师啊，王老，这位是什么是王老？哎，请问王老？我要说王老五，王老五可以讲啊，你也不能简称王老啊。有没有绝活？既然还没表演过绝活，对不对？施以南，来看看绝活是什么？还可以凹一下，耍花枪。耍花枪，然后我后面是我同班同学这一排。哎呦，他们。来一起，等一下一起帮我唱，我边唱，然后你们一起唱，好不好？看看施以南的花枪表演。你的同学都觉得很丢脸的感觉。对，这是他们的长坂坡国际合唱团啊，来，长坂坡，我先唱好了。哎，预备，施以南。长坂坡用啊洞，下的草坪过愁。这一般不这样，拿过油，还有举过用计谋。你杀6本，把腰啊紧，他弟兄问只是怎肯罢休？若是新兵来争斗，曹操作罢于离手，我扭转回身，奏太后将计就计。结乱。哎呦，你们来干嘛的？你们来？结果搞了半天是你的同学表演嘛？不是，他们来干嘛？这还是小问题。这位先生，你说要表演你来干嘛花枪？从头到尾就拿着这根花枪这样，哎，没有这花枪啊，这个枪啊。今天真的让各位为难了啊，赶快回去坐下，掌声鼓励一下同学。哎，不错。现在要决战题，2个人绝活都表演过了，对，所以接下来谁错，另外一位就是真的大头王。对，现在我们同样请蔡幸娟出题目，阿关准备，节奏。橘色的色啊，
色盲的盲啊，芒果的果啊，果然的然呐，然后的后啊，后面的面呐，面线的线呐，线条的条啊，条子的子啊，子宫的宫啊，公孙父的父啊，父子的子啊，子。哎呀，好可惜，好可惜，这个厉害啊！厉害，失忆男，不管能想不能想，反正用力把它往子上面接就对一了。凹就对了。恭喜今天我们的大头王就是我们的失忆男。每次来都是这种结果。真的，又是真的，差一点失之点。交臂，其实他表现非常的好。对对对不过没有关系。谢谢。紧接着在今天呢，大头王已经诞生的情况下，我们要进行一道表演题，让所有人都有机会表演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的表演题跟大家做一点说明。我们今天现场只有一位男生，好委屈来啊！来来，失忆男又是我们今天的大头王，带着你的麦克风。我们今天有4位女主角，每位女主角要演出自然的晴天，自然的晴天霹雳。因为一直以为这个男孩子会跟自己这个求婚，没想到他送你的是一颗梨子，要跟你分手了。接下来我们就是音效题，晴天霹雳之后不一定会出现什么音效，你要顺着那个音效做表情，好吧？对对对，钱维娟小姐，跟学姐演不容易了。阿基呀，的。好，最后两句，来，你的意思是？那你的意思是？既然如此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个梨分来吃吧。什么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们分手吧。你被石头打到了。还有，顺着音效。分手。啊！不要啦，求求你了，好不好？好烦哦！啊！掌声鼓励！可以。真的女主角来了，真的女主角来了。那你的意思是？既然如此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个梨分来吃吧。分来吃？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你都不懂？就是分离嘛，分手嘛。今天我们来一个法外题，陈德容听说是可以啊，在现场任何时刻，只要感情走到哪里，眼泪应声落下。哎呦，真的。可不可以现场表演看看？你真的要跟我分开吗？我也不想，可是夏玲玲不答应。掉眼泪哦！哎呦，像珍珠一样的泪水。哎呀，这不容易哎，好厉害！原来你是要掉眼泪，是笑才会掉眼泪。我爱你很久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换你来演，我挤不出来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来颁奖，恭喜我们今天的大头王是我们的失忆男。